有粉丝问我喜不喜欢天下第一的反差游戏，反差还能天下第一？说白天玩儒雅人妻，晚上玩派对女皇。他见我没回，以为我不满意，又补了句：白天玩学生妹，晚上玩女海盗，也是可以的。好家伙，推荐个游戏，整得跟小老宝似的。当然，我不是喜欢反差，我只是好奇什么游戏这么逼个档？那就这个 P5X 大名鼎鼎天下第一主机游戏《女神异闻录》的正统手游，白天感受都市生活的恋爱日常，晚上化身怪盗队长，反差感直接拉满，还未公测就已经在预约榜第一了。很显然，大家对女神的异闻非常的感兴趣，底下的评价也是疯狂催促，赶紧公测，看得出来非常的饥渴。如果你也想体验一下这个反差感，那么小赞一点，我们直接开始。OK， 眼前这位分不清性别的长发小伙，那就是我们的主角，需要给他取个阳刚的名字。非常的不错，可以看到游戏的背景适合 P5同时间线下的日本。就虽然所有人看起来死气沉沉，但这夜生活那绝对刺激。那观看这晚上执勤的猫头鹰就能看出来了，都整近视了，你受得了吗？回到游戏的主角，我就发现主角那不仅分不清性别，他甚至还分不清现实。坐在高中教室，他都能给你歪歪出个鼻子比老二长的性感小老头出来。要我说，这XP是挺别致的啊。咱们还是跟往日一样，照常的放学搭地铁，但这世界有点不一样。主角发现自己所有的欲望，正经欲望都被莫名其妙吞噬。比如地铁口有个女生被撞倒，干嘛？准备上前帮忙，想法莫名其妙给偷了。看到远处女子跳楼，刚伸出来的手也被莫名收回，周围人也是冷眼旁观，没有任何的欲望和同情心，就完全是一个缺乏欲望的世界。我操！好家伙，这一个自行车直接给我们主角顶到异世界去了，直接觉醒了第二人格，人格面具一戴，替身使者立刻显现。游戏开始的竟是猫头鹰，果然也是异世界的观察者，跟我说，在这个欲望被炸起的世界里，每个人都很难找到自我，而人格面具就是另一个自己，只要直面自身真正的欲望就会显现。说我们是拯救世界的天选之子。现在在这里世界里，游戏就变成相庭探索的回合制战斗游戏，通过控制主角近身触发战斗事件，战斗跟主机端几乎一致，角色可以通过人格面具发动技能，同时每个敌人都有自己的弱点属性，巨婴单体单位还能触发弯帽效果，角色互相击掌，再次发动进攻，非常的有仪式感。而当对面全体处于基因状态时，还能触发总攻击，直接拉满。同时每个怪盗还有独特的 highlight 系统看起来非常的洋巴，其实它就是大招，能量条挤满后就可以释放大招。当然最令我着迷的还是每个怪盗那极致的反差感，比如这个邻家的富商阿姨，在解锁第二人格后直接变成涩谷辣妹，人格面具则是能够占卜未来的蜜蜂少女，可以为全体友方单位提供攻击护盾等增益 buff。再比如白天柔弱甚至变成一个走击击飞的野毛盆子。在这异世界，人格面具也是大大地觉醒，替身是神话中的水精灵，可以用旋律硬控敌人。你就看这琴弦连着脚底板就知道有多牛了吧？这走路都能走出天籁之音，伊布他一个硬控。还有这个日本留学的四川妹子李瑶玲这人格面具居然是孟婆少子数到3。虽然远方留学，但是还心系家乡，替身那都得是国产的。还有值得一提的是，大家最关心的原作角色是否有出现，那必须的。比如 P5 的高卷信和佐仓商业都在手游中出现了，反正每个角色那都特点鲜明，各个角色的定位也很明显，很容易就能搭配出合适的阵容。当然，除了夜晚去异世界解决被欲望控制的人外，白天的生活也是非常有意思的，不仅可以读书健身提高自己，还能种花烹饪修养身心，甚至还能跟妹子一起看电影约会培养好感度。这个性感小老头做梦都没想到，才几天我就把他的助理给泡了。反正就是每天跟不同的妹子约会。那今天李瑶玲问我去哪了，我看了一下地点，这杂尸谷不是我家吗？走。小猫头鹰看傻了，但你别管了。不得不说，咱们住的独栋别墅它就是有魅力啊。妹子张口就说有情趣，喘不过气来了，就让我总觉得后面会有特别的内容等着我。而且这每天的日常任务也不固定，这天气事件也都是随机的。那现在不是下雨了吗？我就不免主角的 CPU 是要散热还咋地啊？站着他不打伞，走路才打伞。直到他回家，我算是明白了，估计 CPU 是真需要降温了，家里都有雨，地板都滋水了都。不过总体体验下来，毕竟是主机端下放的手游作品游戏还是非常不错的。这白天晚上双重身份的玩法，也不会让玩家那么容易审美疲劳。探索战斗部分呢，也不像某些回合制游戏无脑挂机放置，游戏的一些关卡解密，还有 BOSS 战的一些角色搭配克制，都非常的有游戏性的。唯一的缺点就是剧情它略显拖沓，尤其是攻略妹子，搞得晚上都无心作战，就想着白天泡妞。反正玩这个游戏你们悠着点事太多，晚上忙着拯救世界，白天忙着防眼后代，
太忙了。